天生一把好桑子的麗姐是陳飛龍的入室弟子。1955年他成立麗星劇團，因而和粵劇才子唐迪生結緣，將他的事業推上高峰，成為正印花旦。他先後和很多大老官，包括林家聲、任建輝等等合作過。這個可以說就是個真的機會，大家我的心情有這樣的心情想做一下，珍姐又問得我適合的時期。鳳姐，我當年衰衰是非八卦都好，青青何必